1987年10月19，纽约股市崩盘，道琼工业指数败508点，败将近23%。分析师认为讲，美国当时贸易甲预算拢是红字，而且是上严重的，引起金融市场恐慌，全世界股市拢总败。这一天称之为黑色礼拜一。1995年10月19，韩国前总统罗泰愚和民主党的议员检举讲，伊利用记小号有欠秘密资金的证据和全国条件。后来被查出来，伊非法的政治现金有几啊千亿，意思这个卸任元首捌被判无期徒刑，后来改判17年有期徒刑，并且补交罚款2628个韩元。全力以赴。前外交部长黄志芳以2980万美金的代价，委托外交中人金纪九甲巴布亚纽几内亚谈判建交，因过钱已经有付啊，金纪九却是失联找无人。那个外交部委托律师去新加坡高等法院告金纪九，2010年10月19，最后判决中华民国政府赢这个官司。